制造一个塑胶，终于造出了用处，并吞噬了伟大理智。摘下皮衣送给你，卸下皮衣送给你，让皮子每天为你生气。变成塑胶，塑六氢的 PVC 污染。我们想让大家减少使用塑胶，来减少污染。一、统计班上塑胶使用量，每日平均约14个塑胶。二、发下问卷。三、统计问卷内容，每班20人不知回塑胶回收有期码。四、汇整成表格。五、排练舞蹈，舞曲全改编自流行歌曲。六、入班推广，左下角为自制书签，发下主题为使用塑胶的后果的自制书签，推广内容主要环绕塑胶的回收分类，以减少一次性塑胶的方法，并以塑胶的历史与使用量来做补充说。以前都会用那里的免洗餐具，现在都会自己带过去。还有购物的时候不用塑胶袋，都是像都会自己带一个袋子过去，然后就重复利用。